大家也知道是简单轻松的料理。那往往我们过年总是会一些大鱼大肉，那这一道菜是属于比较年节气氛比较重一点的菜，需要一点小技巧，但是很简单。我也会教你用很简单的配方，对，可以做出很漂亮的一道菜。我现在应该介绍一下，现在要做调酱料部分。大家可以写一下，待会我们会用糖一、醋一，然后那个什么。那番茄酱一，番茄酱糖跟醋的比例是1:1:1。对，就是怎么放，你就可以自己调整它的量。那它一般的话，我们抓两大匙，对，比较刚刚好一只鱼这样子。然后那番茄酱也像是一样是1:1的量。那水的话就是2，两份的水。如果你喜欢吃重口一点的话，水当然也可以1，就全部都是一也可以，它就比较粘稠。像有些去馆子吃的时候，它那个酱很稠，就是那样子，它浓味道很浓，就是用一的水。那番茄酱可以加进去，也可以不加进去。那要跟大家说一下，番茄酱这个酱的话，大家在处理的时候一定要过过油，过过油的番茄酱会比较香，而且会翻红，对，会翻变很鲜亮，不会暗，对，不会暗暗的。青红色一定要经过油哈，有经过油的话比较容易释放，像是酒精的东西。勾芡的浓度依自己的喜好而调整，对啊，一般的话不太建议一点勾太浓，刚刚好就好。上海人是这样子讲，因为他们在上海。